甲流爆发不要慌，记好一个土方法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2025甲流提前来袭，比去年更快更强，身边不少人都中招了。而且今年还是新毒株 H3N2，大多数人都没有抵抗力，感染后频繁的出现鼻塞、嗓子疼、发烧等问题，咳嗽更是一咳好几天，反反复复，老不好。那今天赵医生我教大家个土方子，你回家喝上2天，润肺又止咳，就不用浪费钱乱吃一堆药了。方法呢也很简单，自己在家就能做。我们用雪梨1个切成小块，半个洗干净的白萝卜切成小块，生姜3片，红枣3颗，一起煮水喝，能起到清热润肺、生津止渴、解表散寒的作用，就适合感染甲流后反复咳嗽、喉咙不舒服的朋友。大家都记住了吗？